都说我们宝马车的异响多，但是有一种异响啊，可能是你意想不到的，就是我们这个车门储物盒原厂中黑色的硬塑料材质，开车的时候一旦遇到一些颠簸路段，就会呢跟我们放置的一些物品发生碰撞，产生一些异响，并且时间久了之后呢，还会形成非常多难看的划痕。还有一点啊，就是在我们的车门储物盒里面还有一条氛围灯的灯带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在这个位置有一条灯带，这种黑色呢，它比较吸收光线，它会减弱我们氛围灯的亮度，降低整个车内的氛围感。所以呢，我给我自己的车安排上了这样一套纳帕皮材质的门套储物盒，这种皮质非常柔软细腻，并且这种柔面的材质还可以保护我们的内门板。安装很简单，只需要呢把它塞进去，然后边边角角抚平。安装好之后呢，没有任何的违和感，就跟我们原车自带的一样。这样再过一些颠簸路段的时候呢，就不会再有那种烦人的异响声了。而且呢，晚上氛围灯的亮度真的是明显提升。我们再做一个前后的对比，这个是安装之前的，再来看一下安装之后的氛围感直接拉满。前后左右4个车门全都安排上，需要的车友点击左下角小黄车。